抓一个线形。又来偷水来了，就剩个水根儿，然后也没放过。大宝过分了啊！那地上放的不都是水吗？哎，顺便连爪子洗了。大宝，哎呀，这爪子洗的干净啊！我无语了。大宝喝的认真的。哎，干嘛呀？这还学人拿杯子呢？你看那，干嘛呀？成精了，这只猫要，还都够甜甜，口都甜甜。哎呦，哎呦，这干嘛？还转过来个杯子，啥都会了。哎呦呦，自己给自己吓一跳。干嘛呀？个杯子把都够甜甜啊！自从养了大宝以后，我真的不知道跟他一起用过多少杯子，也不知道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喝过他多少洗脚水。有时候早上起来了，杯子有半杯水，然后就比较渴，就拿起来就喝了，经常会忽略这个问题，心里真的很不是滋味呀。你还没完没了了你啊！大宝就是喝地下的水也是用手，他一般不直接喝，他就用手捞着喝，顺便还洗个澡。这个猫不能要了，赶紧吧，抱走。再看看这儿，你们都是欺负我呀？干嘛呀？这啥姿势啊？定住了啊！哎，小妞儿，睡吧啊，睡哪儿都行，只要不要在我身上蹦来蹦去的就行。大脸妹，睡吧啊！看他现在可乖了，在枕头上一睡能一晚上。只要明天早上天刚亮，他就会在我的头上、还有我的肚子上、腿上、脚上到处蹦。哎呀，不会要精神了吧？好，关灯，睡觉，睡觉，睡觉，晚安。